Room service. Room service. Room service. 本来就挺标准的嘛，真是讨厌。联想电脑 ，Lenovo 是这样读吗？你还是别读英文了。就要偏要。Please. Hi, Lily. Hi, 韩妹妹。I'm fine,、oh, no. thank you. And you? I'm not fine. Are you kidding? How do you do? How do you do? 怎么了？挺好的，我觉得。今天玩那个植物人大战，植物大战僵尸二，真好玩。哎，不准笑我，烦死了。以前是叫黑龙，现在是叫什么马尾坡是吧？哦，马尾翼，太棒了，给自己点赞。正常嘛，这个小 kiss， 甩头。啊，小 kiss， 念错了，你闭嘴，不要纠正我，烦死了。对啊，就这么读了，怎么着吧？你就怎么着吧，你们就说怎么着吧。就是，是吮吸的意思，叫嗦了，嗦了嗦了是吧？嗯，口字旁那个，口字旁那个哈。哦，吮吸，好好好，吮吸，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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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科普，谢谢大家。别闹，不要纠结我这个南方人啊，不要纠结我这个南方人，真是烦死了。里约热内卢的奶流，里约热内卢的奶流，里约热内卢的牛奶，我要喝一杯牛奶，刘姥姥的牛奶奶酪。这个是湖南的说法，湖南呢说喝一杯牛奶就一定是喝一杯牛奶，喝一杯牛奶，牛郎念刘娘，刘娘念牛郎，怎么了？牛郎念牛娘，刘娘念牛郎，怎么了？真是的，给我点赞，谢谢大家。北极熊在吗？哦，你是全名啊，北极 WINNIE 熊。哦，是维尼啊，维尼。西施生日快乐。哦，池西啊，池西啊，热烈快生。这是我的老猫，不能怪我。OSCAR，OS Car， 这个我还是认的啊 ，Car 还是知道的。OS Car， 哦 ，Oscar， 好。不过那个他们最近在出的那个师姐，我没追。师兄吧，哦，师兄，啊，哈哈，偏女的，我操，哈哈哈哈，真是太棒了，哦，又开始了。燕青在吗？燕青，好，耀青在吗？哎，燕子，你还能不能行了？这个字我认得好吗？你不要给我标读音好吗？在这个小本子上面，真的我不识字呢。你还能不能行了？还能不能愉快的做朋友了？还给我标个读音，耀青。还能不能愉快的做朋友了？对对对，那个叫什么来着 ？Flower， 就这个乐队了。嗯，我太聪明了，给我点赞啊！约翰尼德普，男神呐、啊！我看见德普前段时间有一个搞笑的那个视频，就是一个记者在采访，好莱坞门口采访，然后那个尼德普穿了一身那个《加勒比海盗》里面的衣服，亲他一口，笑死了。不是你哦，德普吗？好的，不尼德普了。好吧，外国人名字取得太复杂了。行了，怎么了？我就尼德普怎么了？作死了你们！就要尼德普。昨天玩那个胡萝卜，不是保卫萝卜，胡萝卜你妹！威尔史密斯，好吧，舌头捂不过来了。我觉得苹果要用可以去体验一下他那个 iPad， 可以试一下。iPad 对啊 ，iPad 怎么了？怎么我又怎么了？我就害怕了，怎么了？我就不打算改了，我跟你说。给我五分钟笑的时间。你太可爱了。哎，今天晚上被你萌到了，小策策，知道吗？你用那个，我给你介绍一个比较好的，叫 Jax， 适合你用。Jax 是什么？哦，不是 Jax， 杰克蒂，怎么读来着？好吧，不大熟，我不大了解。这说明我不大了解。我好像不是段正淳，当段正淳，讨厌这名字。金庸怎么写的小说？站桩的是天罗，那鲈鱼不站桩是吧？哦，金鱼，哦，好，谢谢。说错了，我懂了。我是说可操作性比较好。对啊，成奇啊，你在上面，来吧，坐我身上来。啊，是吗？又到这读了吗？到了就到了吧，真是烦。非要纠正我，实在不知羞耻，真是无可原谅。他又来了，这个
每天都酗酒的男人，现在你应该就是知道是谁了。每天都酗酒的男人，我觉得咱们朋友可能就只有这么一个是每天都酗酒的男人，就只有他了。啊，酗酒，好，闭嘴你们！怎么了？我就酗酒，怎么了？看不服你来咬我呀！男人就是要言必行，行必果，说了不挂就不挂。哦，言必信，好好好，你真是讨厌，在别人要秀一下的时候，你必须要打击别人，全部弹走，全部弹飞，就像弹鱼尾纹一样把你们弹飞，弹弹弹。哦，蜜罐，对对对，一直在找这个蜜罐，这种生物啊，试试念换吧，好吧，我来看一下啊，打开一下我的小字典，不要急，环啊，蜜环，蜜环，环吗？对啊。哦，为什么赵忠祥老师一直念的是欢呢？安蜜欢，蜜欢啊，蜜欢，蜜欢，这个蜜欢啊，据说连狮子老虎都打不过他，都怕他，那主要是他皮硬。这是和谐的一家三口，和谐的一家三口。谁跟你三口？谁跟你三口？吉祥三宝 get go， 不是你别 get 好吧？那 get 哦 get， 把那个特去掉。好，你们够了，没说 got 就已经不错了，跟你们说。Gat， 真的是，那是阿莫他师傅才会这么说。我师傅不会这么说，他会说 Gat。老师给我斩了，还能不能愉快的玩耍了啊？别跟我闹了啊！滚蛋，别挖坑给我跳啊！注意点啊！大家好，刚刚那是幻觉，本来就挺标准的嘛，真是讨厌。谢谢大家的表扬，谢谢大家，太棒了，给自己点赞。